红球计划为2001年开始，到达去过全球40外个知名社区，是世界为期上久的街头艺术行动。台南市文化局第29号宣布，3月底将要来到台南。那这个策展行动其实是将一颗其实比一层楼。将近有1层楼高的红球那镶砍进城市的某一个角落里面。这个红球特别之处是，它其实是一个以人为主体、以观众为主体的一个艺术作品。它置入到街区之中呢，其实就跟街区会产生一些化学变化。那希望借由这样艺术的刺激，可以让民众有更多的想象。艺术家在10天的展期当中，会炸着红球以无同的形式刷到10个地点。整个行动就是艺术本身。目前公布安平国宝、接官亭、国立成功大厦未来馆以及河路广场这4个地点。Red Bull is not just about places; it's very much a work about people. And so for me, I'm excited to find out what's going to happen and what's going to be revealed as we do the 10 sites as part of Red Bull Thailand. 那同时，我们这次策展呢，也回应了台南400年来的水文变换。那基地的挑选包含这个海岸的沙丘区、文园溪流域、德庆溪、福安坑溪，还有竹溪、五条港跟玉河这些地方。在台南4摆重要时刻，红球以台湾面向，呈现台南甲世界交陪的方法。展出的时间刚好拄着年假，嘛看无同的品牌甲酒店推出优惠活动。互民众对着红球今日去古迹巷弄的同时，嘛带动观光热潮。台南新闻杨淑怀采访报道。